今天是2024年8月26日星期一。三年前的今天，周深的新歌《生而为营》正式发布了。这首歌曲是周深工作室出品的一首商业代言推广曲，同时这首歌曲也是周深继歌曲《江湖缘起》之后第二次独立担任制作人的歌曲。好歌曲值得推荐。说到歌曲，最新一期腾讯音乐有你榜公布了，周深的歌曲《小美满》拿到了周榜冠军，也实现了一个二连冠的小目标。至此，这首《小美满》在有你榜共计拿到了18个周冠军，再一次刷新了由自己保持的历史记录，成为有你榜夺冠次数最多的单曲。同时，这首歌曲还在歌曲五大维度方面拿到了推荐度 Top 1， 恭喜周深。而且这首《小美满》还有一次八连冠，和九连冠歌曲《花开忘忧》一同霸占了有你榜最高连冠歌曲榜的前两名。说到歌曲《花开忘忧》，该歌曲还以103周的在榜时间成为了有你榜历史在榜时长最久歌曲，同样是新纪录。最后再加上周深的冠军歌曲数最多歌手的身份，周深已经在有你榜上保持了至少四项历史纪录，再次恭喜。说到歌曲，周深二专第11首单曲《没关系》也发布了，而且直接空降到了本周有你榜实时榜的第一名，期待这首歌曲能够拿到好成绩。说到歌曲，昨晚最新一期的音乐原计划，周深演唱了原创歌曲《颠倒之间》，而且还被 AI 智选评为最具潜力歌曲，给的奖杯也是相当的随意，主打一个轻松快乐。不过这确实也是实至名归了。最后期待今晚7点东方风云榜音乐盛典，周深走红毯和现场的表现吧。据说有歌曲《小美满》和《少管我》，不出意外的话，周深将会再次满玉而归。你最期待的是什么呢？欢迎留言评论，同时欢迎订阅我们，每日都有精神更新。